这款便携设备的销售商声称，它是终极一体式火种工具，直到该模型被专利并具备铁饰棒、钢火石、蜡镜子的麻绳和铝制外壳。即使工具整夜暴露在雨中，它仍然能点燃火源。由于持续燃烧，可以使用大约1000次。绳子的燃烧时间为3小时。该设备有2种尺寸，分别为10厘米和15厘米，它们的价格分别为20美元和25美元。可以单独购买10美元每91厘米的替换绳索。